好，接下来我们会来介绍一下林口四面佛，来到这边应该要怎么办？这个一样哈，是林口的老街，林口老街，中间家，你的店面是中间家，就林口老街的中间这边，那边是老街的头，中正路了，哦，中正路的只有一间 seven 而已啦，对，中正路前面还有一间，啊，是啊，那不是派出所旁边啊。派出所斜对面就是我们的林口四面佛，中央人强在那里庙公，怎么来这边拜四面佛？那四面佛嘛，是阳明庙。对，五支香啊，那是五支香。你等我。而且我咧没有像台湾说啊，你可以来捐香让大家去拜，可以的，你马上就。事业的那个贵人啊，应该干亲啊，干亲，对，姻缘。然后第三面是求财富，赌博啊、偏财、正财都可以求。这边拜四面佛的话，就是五炷香啊。对，面对四面佛的正面之后呢，顺时针这样拜。对，拜完之后呢，中间还有一个，这个叫相神，最后再拜一次。哇，还有什么想法跟心愿就跟他讲。好，以上是我们在林口四面佛这边的采访，拜拜。